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甲乙丙丁四种溶液的氢离子浓度，这是氢离子浓度，如这个表所示，则水溶液之 pH 值由大至小排列次序，下列何者正确？我们看，我们知道那个氢离子浓度，pH 值怎么定义呢？就氢离子浓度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矢的负 pH 啊。你如果晓得它浓度以后的话，那它跟 pH 关系是这个关系啊。那我们晓得，你这个 pH 值越大的话，这个数值就越小。比如说你矢的负一次方，这个大有多少呢？矢的呢负二次方嘛。这个越大的话，这整个数值越小，也就 pH 值越大的话，它那个氢离子浓度呢越小。那我们就看看呢，氢离子浓度的话，哪个大呢？氢离子浓度的话，就这个最大，所以它 pH 值最小，所以丁它的 pH 最小。那再来呢，再下一个就甲，甲的浓度呢，次之，那再来什么呢？再来次高的就是丙啊，那再来这个浓度最小就乙嘛，所以它的 pH 值呢最大。所以是丁小于甲，小于丙，小于乙啊。所以呢就是第一大于丙，大于甲，大于丁啊。所以答案应该选哪一个呢？它的那个什么应该是乙丙甲丁，乙丙甲丁应该选 B 啊。这里答案应该是 B，乙丙甲丁了。